靈命打桩，我哋藉著默想、禱告，讓聖靈幫助我哋，將神嘅話語深深栽種喺我哋嘅心靈深處，叫神嘅國喺我哋嘅裏面永不震動。第一戒，除我以外，你不可有別的神。出埃及記20:3。我是創造你的神，我是創造你的神。接下來我們默想，神跟我們說，我是創造你的神。在你心中有些什麼回響？我們一起來到默想。创造我的神，神，我多谢你创造人之先，创造了世界，就好像爸爸妈妈为要你的孩子先来预备一切所有一样。多谢你看着我，总是对我说，你是我独特的创造。多谢你总是对我说，你是我的杰作。多谢你深深的爱我。神，我知道很多的时候我并没办法去感受到自己就是那个独特，我并没办法用你的眼光去看见自己就是你的杰作。神，我好想再一次跟你说，帮助我，改变我，改变我的心，改变我的眼光。主啊，让我有你的眼光，你看着我甚是美好。每当我看着自己，我就要这样跟自己说，我是神的杰作，我是神掌上明珠，我是神所最爱的孩子。主啊，你就来到帮助我，在你的里面活出你给我那份的独特，活出你给我那份的美好。主啊，我的心肠肺腑都是你所做的，
就是神精心的杰作。神说过，我是按祂的形象和样式所造的。我的心啊，看看你自己，你的头发、眼睛、耳朵、鼻哥、牙齿、嘴唇、肤色、指纹，你看到做你的主吗？再来看看你的性格、为人、喜好、美感、情感、思想、情绪，你看到做你的主吗？如果看不到，不紧要，就看看做你的神吧。一切都在祂手里面，就算你什么都看不到，但只要记住，要看到做你的主，看到祂就等于看到你自己，看到你自己就等于看到祂。主啊，当我默想，你是创造我的。主啊，你会用一个不同的眼光来到看我，接纳我。无论我觉得自己是几咁不好，几咁的自卑，甚至我自我弃绝，但是在你的眼中，我都是你的杰作，我都是独特的，我都是特别的。你完全的爱我，完全的接纳我。主，因为你看你所创造的甚为美好，我每一条头发你都数算过，我就知道你几紧张我。甚至有时我觉得自己的行为、样貌，我都不喜欢自己的时候，主啊，你仍然看我为宝贵。多谢你，多谢你创造我，多谢你接纳我，多谢你爱我。我可以好自由的在每一个人面前做回我自己。多谢你，因为我的神已经接纳我，我不需要介意别人的眼光。哈利路亚，何等美好。自由拥有，喜在今在，生在，生在。自由拥有，喜在今在，生在，生在。创造我的神带我进入永活的同在，爱我的神让我领受一切的美善。创造我、爱我的神，除你以外，再没有别神，再没有别神。你是唯一创造我、爱我的神。